他需要多少人支援？我们昨天是不是才派人出外勤啊,啊？这真的只是普通的中毒吗？会不会别有原因？运来的药材还没有交接，药房根本没上班。如果派我的话，或许会赶不上。 法师塔的各位，早安。上周的报告我已经看过，一切正常，不用再花时间报告。今早的中毒事件，我已经有了处理方案。药房的药材交接请照常，负责运送与保存的人员继续完成任务。 叫上目前排班的一半人员，随时待命制作新的解毒药。外勤组与药房交接，带上新的解毒药后，组织好一支十人的小队，我来带队。保证队里有两人能使用新的灾具，安排能够安置病人的车，做好收治的准备。神女阁下也会同行，不会有人手问题。 药房、后勤、外勤组的各位，请留步，我们核对更详细的预案。就是这样，散会。 每个时代都会有这样的人前行，我只是举起了他们遗落的旗帜。